上期关于男生刮体毛的视频啊，在有些平台播放量还不错，说明大家对身上的这个毛啊还是很有兴趣的嘛。尤其是还有很多女同胞前来围观。姐妹们别害臊，姐妹别给我害臊，年纪都不小了，别害臊，别给我装。男生这么多刮毛的乐趣，表示有些羡慕啊。那么这期女同学们可千万不要再来了呀，因为这期视频呢是关于男生命根子的大事，是非常隐私、非常私密的啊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你们女同胞看了也没啥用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啊，有请女同胞们就先回避一下吧。对了，走之前啊，没关注的先关注一下，再顺手点个赞，活动一下手指头嘛。那现在剩下的都是男同胞了吧？其实还是有些尴尬，不过没关系。为了我的粉丝们的幸福和健康啊，我今儿就来分享一下我的独门的男生刮蛋蛋毛的秘籍。这可是我多年血泪经验总结出来的，那可真的是血泪经验啊！因为这是刮破了无数次，流了很多血才总结出来的干货呀。没事儿，只要能让你们少流血，我也就欣慰了。那么首先，我先来介绍一下刮蛋蛋毛都需要哪些工具。Hello。不是这个啊，如果用这个就出大事了。这个是错误的示范，这个你们千万不要用啊。首先这个，这是一个剃须刀，手动剃须刀刮刀。这个呢是刮得最干净的。如果你想剃秃，剃得光溜溜的，那么你只能用它。但是呢，它容易刮破，对你的手法熟练度有一定的要求。所以你刮的时候一定要慢，一定要专注。然后接下来是这个电动剃须刀，这个也是可以用的，尤其是这种有刀头、有卡齿的这种。但是呢，这种是很难把你的蛋蛋毛刮得完全非常干净啊，而且呢，很多犄角旮旯的地方它也刮不到。然后第三个呢，还是它胡须修剪器，这就是个神器啊！不仅它刮胡子非常方便，而且其实它用来刮你的蛋蛋毛也是非常好用的。尤其是当你不需要把它们全剃光，只需要修短、剪短的时候，用它非常好使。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这个美容小剪刀了，它特别适合修剪那种死角的位置。那么接下来，现在咱们来介绍一下修剪的具体的步骤吧。第一步呢，就是洗干净、晾干，这样比较干净卫生啊，而且呢还有点仪式感。其实很多时候是洗完澡或者是拉完屎顺便修剪一下。第二步呢，就是用电动剃须刀或者是胡须修剪器，把你这个小弟弟上面或者是蛋蛋上的毛整体剪短一些。这个呢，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啊，可以采用不同长度的卡尺，可以短一点的，也可以长一点的。其实呢，我觉得你如果不想把它们全剃得非常光溜溜的，或者是不想给它剃光头的话，剃个寸头就挺好的。而且呢，还能做各种造型，然后最后拿小剪刀稍微修剪一下就好了。其实这个方法我也是非常推荐给那种剃小弟弟毛、剃蛋蛋毛的初学者啊，安全快捷。好，接下来如果你想全部把它剃光的话，来看这第三步，用这种剃须泡沫或者是沐浴液啊，或者是肥皂水、香皂水涂抹在你想要剃掉的部位上啊，其实主要是你弟弟上面的这个位置，然后用手动剃须刀把这里一点一点的慢慢的剃掉。这里要注意啊，如果你用手动剃须刀剃你蛋蛋上的毛的时候，一定这里不要抹剃须泡沫，因为这个位置呢，你得看着你的毛一点一点的慢慢的把它剃掉。你抹上这种胡须泡沫的话，就会阻挡你的视线，你看不清你的毛在什么位置。这样的话非常容易因为我们蛋蛋上的皮肤有非常多的褶皱，而且这里的结构呢也比较复杂，它不是平面的，所以呢我们一定要慢慢来，慢工出细活。第四步呢，就是最后一步，就是用这个美容小剪刀去修剪一些犄角旮旯的位置，尤其是刮刀剃不到和我们之前漏掉的杂毛。答应我，这里也一定要小心，慢慢来。其实有的时候啊，你不注意的话，也是容易剪到你的皮肤的。可能没多会儿，你就需要放松一下你的脖子，因为你得一直低着头，一直往下面看。累了就先休息一下，放松一下再继续。好了，总结一下吧，一定要保证在安全卫生的前提下，一步一步的慢慢剃。脖子累了呢，就赶紧休息一下，千万不要着急啊。建议初学者呢循序渐进，可以先用电动剃须刀或者是胡须修剪器把它剃成寸头的状态就好啊，不要把它们全剃光。等熟练了、习惯了以后，再给它剃光头。你们现在都学会了吗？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希望对你们有帮助。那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